起，像朋友一样。虽然离开了你的世界，比起还漫长，我们总能补偿，因为中间空白的时光，如果还能分享，也是一种浪漫。关系虽然不再一样，关心却怎么能说断就断？我最亲爱的，你过得怎么样？没我的日子，你别来无恙。我最亲爱的。